今天到店一台保时捷 Macan， 据车主反馈，车辆行驶起来有金属撞击声，提速有震感。可以看到后球笼已经严重缺油，内部已经干磨，过桥轴承也有异响，所以这个就是导致底盘异响的主要原因。现在我们直接开始维修，先将传动轴一分为二，我们直接更换一套原装的球笼及一套全新的过桥轴承即可解决问题。现在开始安装球笼。安装过桥轴承，再将前球笼进行保养。看到这里，我们已经将传动轴修复完毕。我们更换了一套球笼、一套过桥轴承，以及保养了前球笼，直接安排装车。现在试车，异响、震动消失，完美搞定交车。可以啊，没有声音，可以。